今天是 Semicon 台湾国际半导体展，那么今年有来自43个国家，超过700家国内外的厂商参与这个展览，能够成为全球第二大的半导体的产业展览，我要感谢各位先进对于产业发展的努力跟付出。那么过去3年来，政府利用半导体产业的优势，持续的推动5家的产业创新的应用。那么同时也透过晶片设计跟半导体科技研发应用等科技计划，结合政府跟民间的资源，加强物联网、人工智慧、创新产业的连结，那也培育了产业所需要的很多的人才。那么去年我跟大家见面的时候，我有说过要打造台湾成为全球最佳的投资地点，相信这一年大家都看到我们努力的成果，许多国内外大厂都加码投资台湾。去年我们半导体产业的产值达到了2.6兆元，年成长6.4%，那么政府会跟产业界朋友一起努力，持续的加强竞争力，让半导体产业继续带领台湾的经济成长，在全球市场更具关键的地位。我要再一次的欢迎各位再一次来总统府啊，那也希望在等一下的会谈也能够多多分享各位的观察跟建议，谢谢。